这是我 装。 贺美丽，这是你的女儿吗？皇上选妃，你的女儿符合征选条件。带走，快走，放住！大哥，你们到底有没有眼光啊？我整成这个样子，你们也用啊？就是，你看看我女儿啊，又胖又丑，说话大舌头，你看看她那龅牙，皇上能要她吗？ 选不选得上，不关我的事。带走，快走，快走！哎呀，女儿，别动，不会要的，不会要的！哎呦，这不错，送她进宫。哎，等等等等，你看看她又胖又丑的，她怎么能进宫呢？是不是？少啰嗦，能进宫可是她的福气呀！哎，等等等等等等，官爷。 你好好看看，您看看我的女儿，大龅牙，满脸是痘痘，又懒又馋又不会做事，皇上不可能要她。走啦，再见啊！走走走，不用去了，我没事就抠脚挖鼻孔，睡觉还会磨牙打呼噜，流口水，那我丢人呢？对对对，哎，我们走了，再见。少啰嗦，送她进宫。娘，娘，你走了，娘，宫中有令，抗命者斩。 娘，娘，快走，快走，快点，快点，快走，娘，快走，你们放开我，娘，快走。